大家好，今天是2026年1月19日，星期一，进入腊月了。然后抓紧说一下这块的时事热点这块的事儿。网上的新闻名称叫做内蒙古包头包钢产区然后的爆炸事故，但是呢，国外的外加有的相应的这块的叫新闻名称的叫内蒙古包钢稀土钢板厂爆炸。然后呢，我们就看一下相应的这块的百度上对应的这块是怎么说的。也就是说，昨天的时候，人家直接就在几点的时候就有人先把视频发出来了，是1月18日的时候就发出来了。听清，是1月18日的时候，人家先发出来了，老百姓就直接拍上了相应的视频。是18日15时下午3点的时候，包钢西侧的一厂区发生爆炸，周边的居民有明显的震感，伤亡情况暂不清楚。15点的时候，伤亡情况是暂不清楚的。然后紧接着，内蒙古包头的就又爆出来说，内蒙古包头市包钢一厂区发生了爆炸事故，消防紧急救出5名伤员。15时5分，包钢一厂区发生了爆炸事故。然后事故发生后，消防、公安、医疗相关部门积极调集了多支救援部队、专业救助装备及相关的应急力量赶赴现场，全力开展抢救救援工作。记者从相关部门了解到，截至1月18日15日15时55分，经过救援人员全力处置，已成功救出了5名受伤人员。当前消防人员仍在现场维持相应的工作。紧接着16点33分，包头爆炸现场升起蘑菇云，震撼明显。人家直接这一块就给你弄出来。结果呢，这个报道呢，直接在网上找不到相应的文章了。然后16点39分的时候，包钢厂区爆炸，商户说巨响以后玻璃碎了一地。然后直接就说了，当地商户直接就说一声巨响，后门的门店玻璃就碎了。然后直接就紧接着接着之前的说的是15点05分的时候，包钢9原区甲亥村包钢厂区发生爆炸事故。事故发生后，消防、公安、医疗多部门调集，然后怎么到现场去看这个事儿。然后一名商户就直接告诉了9派新闻，下午听到一声巨响，门店这个玻璃碎了一地，起先以为是地震，后来才知道是厂区爆炸。说个这样的事儿。然后紧接着15点紧接着是17点，下午5点24分的时候，包钢分厂这一块的直接说出了当地医院收治了40多人。紧接着这个新闻报道没有了，清空了。然后17点59分的时候，内蒙古包钢这块的股份一板材爆炸事故，目前已致5人失联。17点59分，昨天的时候，然后暂未报告有人员死亡，受伤人数仍在统计当中。这个能显示出来。然后昨天18点25分的时候，知情人士说，事故发生因厂房内的一台转炉故障。转炉故障。然后转炉故障呢，然后就是去查这个事儿了。然后相关新闻报道呢，上面只说了这个公司叫什么名字呢？然后是
是这块的发生的时间是15:05，然后紧接着发生了相应有事不是就积极抢救吗？抢救了，然后就去查这个嘛。包钢股份是什么呢？叫内蒙古包钢钢铁包钢钢联股份有限公司，是一家国有控股的高新技术企业，中国重要的钢铁工业基地，世界最大的稀土工业基地。成立于1999年6月29日，位于内蒙古自治区包头市河西工业区。包钢股份上市20年来，资产增值了20多倍，股权融资规模达到了459.35亿，总市值由71亿增长到了1700多亿，期间最高超过1800多亿，成为中国西部最大的钢铁上市公司。中国西部哦，它明明是北部啊！哼，哎呀，我的天哪！此次，然后有知情人士向记者透露，此次事故好像是因为厂房内的一台转炉故障。同时，《新京报》的报道也说了这一块的爆炸，疑似一台转炉，但就该说法，记者向包头市应急管理处的，还有包头市政府多方求证，均未获得回应。然后，另据潇湘晨报报道，记者联系到了包钢医院，有相关工作人员已经送来了40多名伤者，正在救治。然后呢，昨天18点55分的时候，包钢一板材厂发生爆炸事故，王伟忠包钢赴现场指挥救援，这个应该报道吧？王伟忠。包钢稀土板材爆炸了，然后直接就是内蒙古自治区书记、人大常委主任王伟忠，自治区党委副书记，然后是人民政协主席，包钢第一时间做出了这个相应的救援指导工作嘛。王伟忠批示，要求抓紧开展科学搜救，全力救治受伤人员，严防发生次生危险，迅速查明事故情况及其原因，做好善后工作。各地区各部门要始终坚持人民至上、生命至上，以实施放心不下的责任感，强化防范措施，狠抓工作落实全面排查整治各类风险隐患，统筹发展和安全，坚决防范和遏制重大事故的发生。包钢批示，要求迅速组织搜救工作，核实伤亡情况，全力组织伤员救治，要科学开展搜救工作，严防次生危险，抓紧这一块的事故调查原因的调查。王伟忠去了。然后昨天19点32分，包钢直接标题是包钢一板材厂发生爆炸事故，已致2人死亡，5人失联。2人死亡，5人失联，另有66人送医，3人重症。事故发生以后，自治区党委政府高度重视，立即组织救援部队到现场开始救援。然后昨天20点47分，石炭包钢厂房内部铁门炸飞半米，炸得不成样了。地面砖石散落，全部震的都不成样子了，砖头块什么的全部都不成样子。然后有相应的视频，大家可以看。然后2小时前，也就是2小时前，包钢厂区爆出了爆炸，78名受伤人员均已送医。这叫新闻标题，均已送医。截止目前为止，爆炸事故已造成2人死亡，78名受伤，已紧急送往当地医院接受救治，仍在紧张救援中。有事故的时候，你没法说这个事儿，最好是客观、公正、公开的说这个事儿，
你是什么公司，是什么厂房，不要遮遮掩掩的，对吧？你是为什么别的地方叫那个稀土钢板厂，包钢稀土钢板厂，直接上去就是内蒙古包钢爆炸了，就是怎么着了？把这个事儿先说清。另外呢，造成了多少人员的伤亡、失踪、重伤、轻伤，然后全部送院，然后由于什么样的原因导致的哦，包括说的这块的次生风险的防治，对吧？永远这都是事儿发生了，想想这个风险和危险一直就在身边啊，干活的永远都是在第一线的。消防人员危险不危险？现场干活的人员危险不危险？对不对？这些都是相应的危险，都是干嘛？都是为了生活生存，然后在第一线。没想到发生这样的事儿，年末年初风险防范少不了。后续看这个相应的调查事故这一块的究竟是怎么一个结果吧，对吧？就是因为一个什么的问题，滚轴是怎么的坏的，还是说哪方面的疏忽了？毕竟咱不是这块钢厂的，即便是钢厂的，究竟是怎么一个形式导致爆炸的，对吧？看一下人家的相应的报道，对不对？看着最后看相应官方的报道吧。也祝愿这块的受伤的这些工作人员呐，早日康复吧。老百姓真的很不容易，真的很不容易。感谢您的观看，感谢 YouTube 平台，请多多订阅，多多点赞，多多评论，谢谢您。